而艺人呢说自己忙起来，常常没有好好照顾身体，所以罗志祥呢最近在发新专辑宣传的时候，就传出感冒、咳嗽、咳到流血了。罗妈妈呢和 fans 都非常的担心，不过小猪这个时候也没有办法请病假，工作都已经排满了，包括了要拍微电影、跑签唱会，还拍了今年第11支的广告，但因此荷包也满满。舞台上劲歌热舞，看起来精神很好。不过其实这时候的小猪罗志祥已经感冒将近1个星期。我咳到就是眼睛的血管爆裂这样。对啊，就真的还蛮严重的，就是已经都是红血丝。然后昨天工作人员在拍广告的时候一直点眼药水，然后点到后面他们叫我不要再点了，因为其实会伤到眼睛嘛，所以就没有办法。坐在高铁车厢里，罗志祥手上拿的就是妈妈炖的爱心鸡汤。罗妈妈担心儿子体力透支，熬汤替他补身体。因为小猪咳嗽不止咳到眼睛爆血管，还一度咳出血来，连睡觉都睡不好。最难熬的就是在睡觉的时候，因为每个人都有感冒咳嗽的经验嘛，但是在睡觉咳的时候真的是很痛苦的。就你准备要熟睡的时候，你要吭吭吭吭吭，你就起来了，而且吭不是吭一声的，有是那种吭吭吭吭，然后那种连环炮一样，真的没有办法熟睡。睡不好还是硬着头皮上工，因为最近真的工作满档。算一算，月初飞到澳洲拍微电影，返台后又展开签唱会宣传专辑，还接拍了今年第11支广告，外传收入已经超过2亿元。下星期又要开始录第2张日文单曲，紧接着拍 MV， 冲刺事业。小猪想休假养病，可能还得再等等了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